密度为每立方厘米1.28克的蓄电池专用电解液加入到我们刚刚处理过的需要修复的这块蓄电池当中。加入的量，请参见资料当中的图例说明。蓄电池专用电解液，把它加入到我们刚刚处理过需要修复的这块蓄电池当中。要慢慢的加入，注意，这电解液不要沾上皮肤、衣物及以免损伤我们的皮肤和衣物。
进行正常的充电。充电时的接线程序，上面我们已经叙述过了。然后插入这个电源。学员朋友们，在使用充电机之前，应仔细阅读充电机的使用